我告诉你啊，大鱼大肉吃腻了，一定要多吃这道凉拌木耳，清爽解腻，还能帮你清除体内垃圾。如何正确的泡发木耳很重要，干木耳加一勺白糖，能加速泡发，加入适量的温水，3分钟就可以泡好，再加一勺面粉，面粉有很强的吸附性，能有效的去除灰尘和杂质。锅中水开，下入木耳，煮2分钟，煮熟捞出，过一下凉白开，挤干水分，放入碗中，加洋葱丝、红椒丝、蒜末、香菜，调味加盐、白糖、生抽、陈醋，少许香油，喜欢吃辣的来点辣椒油，有条件的再来点花生米，然后用我性感的小手抓拌均匀就可以开吃了，清脆爽口，吃多了也不长肉，喜欢就收藏试做吧。我告诉你啊，大鱼大肉吃腻了，一定要多吃这道凉拌木耳，清爽解腻，还能帮你清除体内垃圾。如何正确的泡发木耳很重要，干木耳加一勺白糖，能加速泡发，加入适量的温水，3分钟就可以泡好，再加一勺面粉，面粉有很强的吸附性，能有效的去除灰尘和杂质。锅中水开，下入木耳，煮2分钟，煮熟捞出，过一下凉白开，挤干水分，放入碗中，加洋葱丝、红椒丝、蒜末、香菜，调味加盐、白糖、生抽、陈醋，少许香油，喜欢吃辣的来点辣椒油，有条件的再来点花生米，然后用我性感的小手抓拌均匀就可以开吃了，清脆爽口，吃多了也不长肉，喜欢就收藏试做吧。我告诉你啊，以后再做凉拌花生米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清脆爽口。首先花生米加入温水浸泡30分钟，锅中加水，放入泡好的花生米，加葱姜、八角、一勺盐入个底味，开锅小火煮至半个小时，捞出备用。芹菜给它切段，再来点胡萝卜丁，锅中水开，下入芹菜、胡萝卜，加一勺盐、一勺油，这是芹菜翠绿不变色的关键，焯水1分钟，捞出过冷水。控干水的花生放入碗中，再放入芹菜、胡萝卜，加蒜末、生抽、陈醋、麻油，有条件的来点香菜段，最后用你性感的小手抓拌均匀就可以开吃了。这样做的芹菜花生米，你要是学会了，全家都夸你是大厨。我告诉你啊，以后再做凉拌花生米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清脆爽口。首先花生米加入温水浸泡30分钟，锅中加水，放入泡好的花生米，加葱姜、八角、一勺盐入个底味，开锅小火煮至半个小时，捞出备用。芹菜给它切段，再来点胡萝卜丁，锅中水开，下入芹菜、胡萝卜，加一勺盐、一勺油，这是芹菜翠绿不变色的关键，焯水1分钟，捞出过冷水。控干水的花生放入碗中，再放入芹菜、胡萝卜，加蒜末、生抽、陈醋、麻油，有条件的来点香菜段，最后用你性感的小手抓拌均匀就可以开吃了。这样做的芹菜花生米，你要是学会了，全家都夸你是大厨。不用加一滴水的白灼虾，您吃过吗？15元2斤大虾，倒入锅中，加葱姜、料酒、花椒去腥，盐调味，白酒，盖上锅盖，小火煮3分钟，千万不要加水，这是白灼大虾的关键所在，肉质鲜美，太好吃了。2毛钱的包菜切成粗粗的细丝，有了下入3个笨蛋，给它炒散，放入包菜炒至断生，放入胡萝卜丝，加入生抽、老抽、毛油、盐和白糖调味，翻炒7、8、9下，美味完成，好吃又营养，您学会了吗？我找到了一款真正加了蟹肉的手撕蟹柳，而且还是盐津铺子加的，有原味和香辣2个口味，吃在嘴里非常的鲜甜，肉质滑嫩，好吃不贵，经济实惠，谁吃谁上瘾。很多姐妹用饮水机的水冲饭，结果呢冲出来就这样的，像石灰水一样。今天呢，我教大家如何的正确冲泡藕粉，还是这样，买3罐送2袋麦片和杯勺的藕粉。我们先舀5勺左右粉，然后记得一定要用这种100度以上的沸水没过藕粉大概2厘米左右，然后再给它快速的搅拌一下。看，冲好藕粉就这种晶莹剔透的，还有玫瑰花，它的口感呢是那种软糯香甜型的，像平时加班熬夜比较多、皮肤状态不好的姐妹都可以来一点啊。准备2个相亲相爱的宫土豆，去皮切成薄薄的厚片，上锅蒸熟，用我家祖传的擀面杖压成泥，加入2勺土豆淀粉、2勺面粉，合成光滑的面团，揪一小块搓成小圆球，用我的小拇指在中间抠个洞，水开下锅煮至飘起，捞出过冷水，再洗个凉水澡，
放入碗中，加入葱花、蒜末、生抽、陈醋、盐鸡精、一勺煮熟的辣椒油、小米辣、香菜，搅拌均匀。山药窝窝这么做 Q 弹好吃，喜欢的朋友双击收藏，制作的时候方便查找。